路飞来到桑吉号的厨房，面对充足的食材，一时间不知道该如何下手。但是男子汉大丈夫，说做饭就要做出来，免得传出去被人耻笑。路飞想了想，先把食材切了再说。佩德罗拿着报纸把路飞找出去，给他看了头版新闻。路飞看着占据整面报纸1/2版面的2张照片，惊呼一声：“萨博！”其他人一愣，这就是路飞跟他们提到过的在德雷斯罗萨见过的另一个哥哥萨博，居然是革命军2当家。他们这3兄弟也太猛了吧！路飞看着另外一张照片，想了想，这是谁呀？娜美提醒道：“2年前你爷爷不是跟你说过吗？这是你爹，革命军龙啊！这2年多你都没有调查过吗？自己的父亲是这样一个大人物，自己居然毫不关心。”路飞看了看，怎么看也没有印象啊。比起龙，自己还是更担心萨博的安危。报纸上报道说，革命军的总部巴尔迪戈经人举报被发现。当海军和谍报组织 CP0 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巴尔迪戈已经被黑胡子海团摧毁了。CP0 与黑胡子海团发生了短暂冲突，之后黑胡子海团成功逃脱。不过报纸上并没有死伤的报道。如果革命军的大当家和2当家被抓捕或者被打死，一定会成为大新闻的。所以证明萨博与龙应该没有什么事儿，暂时不用太担心。所有人的注意力都集中在报纸的头条新闻上，乔巴却意识到一丝不妙。扭头一看，厨房的方向已经开始冒黑烟了，肉眼能看见火焰从黑暗之中冲出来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大家还没来得及救火，暴风雨就来了。娜美一边掌舵一边指挥众人收饭，厨房的大火只好丢在那里不管了，等着他自己被暴风雨浇灭。娜美指挥大家与暴风雨一番搏斗之后，成功在一个飘着雪花的海域停泊，被火焰烧穿的屋顶修补好了。路飞做的饭菜也保住了，他端出来一大盆冒着青烟的食物，大方地邀请众人品尝。路飞给这道菜起名为随心所欲咖喱，大家尝了一口，纷纷表示要吐。贝克穆斯哭着说道：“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如果我们有罪，请让法律来惩罚我们，而不是让我们吃这种莫名其妙的料理。”路飞十分不满：“我好不容易做的饭呀，你们居然一副要死的表情，实在是太没有礼貌了吧！再怎么难吃也是食物吧，天下就没有我王路飞不能吃的东西。”路飞舀了一勺子奇怪的粘稠物放在嘴里，大吼一声：“太难吃了吧！这种东西怎么能吃啊？”没办法，娜美只好亲自上阵再做一次饭。结果打开粮仓，发现1个星期的口粮全没了，粮仓已经空了。路飞没心没肺的哈哈大笑：“因为我失败了很多次嘛，所以食物都用光了。”娜美一拳头打过去：“你还有脸哈哈哈！你把大家1个月的口粮都用光了，接下来全都面临饿死的风险了。”就这样，路飞行人航行首日就遭到了粮食危机。几日之后，由于长时间没有食物，没有饮用水，路飞行人几乎成了会喘气的干尸，似乎下一秒就要倒地暴毙。更倒霉的是，因为前几天遭遇连续暴风雨，就算是想钓鱼都没法钓。现在天气晴朗了，但是因为天气过于炎热，海水居然都被煮沸腾了，根本没有鱼。这样下去，还没等到蛋糕岛，他们就要集体喂鱼了。大胃王路飞看着身边的乔巴，缓缓吐出几个字：“应急粮食。”乔巴吓得当时就精神了。就在大家濒临绝望的时候，路飞突然发现自己的鱼竿一沉，似乎有个重物在下面。佩德罗提醒道：“有鱼咬钩了。”路飞拼了老命的往回收钩，终于将一个几乎有半个桑尼号那么大的鱼拽出水面。营养、食物、希望，一系列正能量的词语充斥着众人的大脑，看来是不用被饿死了。路飞被搞得精疲力尽，大鱼又跳回海里，眼看着路飞要被大鱼反叼走了，大家赶紧冲过来帮忙拉鱼竿。路飞大吼一声：“翻！”双眼直冒绿光，鱼竿上的滑轮被路飞转的都冒烟了。终于在最后时刻，大家齐心协力的将这只大鱼拉上了桑尼号。大家都很高兴，有这条大鱼，起码能解决一顿饭了吧？不过这鱼的颜色也太奇怪了。毒蘑菇的经验告诉大家，颜色鲜艳的东西大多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但路飞已经很不耐烦了，哪里会有不能吃的鱼啊？医生乔巴比较谨慎，让大家稍安勿躁，自己立刻去查一查这个鱼的来历。乔巴来到男生寝室，打开了山治的私人柜子，在众多色情杂志中翻到了一本山治做菜的笔记，上面记载着这是一条鱼皮有毒的鱼。乔巴立刻跑去甲板去通知大家，结果路飞已经迫不及待地把鱼皮吃掉了。所幸的是，其他人没有听路飞的蛊惑，并没有去碰这条奇怪的鱼。乔巴赶快问路飞有没有什么反应，路飞表示身体并无大碍。根据山治的烹饪笔记，这条鱼只要去掉鱼皮就可以烹饪食用了。路飞自告奋勇的要去烹饪，娜美直接给了他一巴掌：“你还想把厨房烧了？”娜美一边看着山治的烹饪笔记，一边学着把鱼煎熟，摆上桌分给大家品尝。不过此时的路飞已经无福享用了，他躺在地上，表情痛苦，嘴里嚷嚷着好冷，看起来应该是鱼皮的剧毒发作了。乔巴一边哭一边吃娜美烹饪好的煎鱼，称赞道：“真好吃。”在山治的烹饪笔记上记录着这种鱼的鱼皮含有剧毒，吃掉以后瞬间暴毙。幸运的是，路飞曾经中过麦哲伦的毒，身体内部有很强的免疫，所以没有当场死掉，还喘着一口气。船上能用的解毒草药不多，娜美想找个小岛停靠一下，
他看了一眼记录指针，发现附近根本没有小岛。这时的路飞已经能看见奈何桥了，看来离死也不远了。众人围着路飞边吃边讨论对策，看起来就像是提前参加路飞的丧事酒席一样。贝克姆斯放下吃光的盘子，站起身来说道：“虽然对路飞有点残酷，但是我们现在没有时间去寻找解毒药剂了，马上就要到妈妈的地盘了。这周围会有许多小岛，我们就在第一个岛上停留，解毒剂就在那里想办法吧。”不知不觉，桑尼号驶入了一片迷雾之中，天空中飘起了雪花。仔细一看，这居然不是雪花，而是棉花糖。乔巴和加洛特兴奋地又喊又跳，全然忘记了已经濒临死亡的路飞。这片海域下起了棉花糖雨，证明已经到达了大妈的地盘了。水下的信号扩语发射出信号波，对船上电话虫进行干扰，这算是一种对外来人员的警示，警示外来人员赶快离开这里，否则误入大妈的地盘，后果自负。负责放哨的佩德罗在迷雾中看到了一个巨大的影子正缓缓靠近，立刻报告给了贝克姆斯。贝克姆斯吓了一跳，以为是大马海盗团的侦察船来了，赶紧让大家躲起来。这时路飞的脸色已经变得死灰一片，看起来十分不妙。贝克姆斯看着逼近的巨大船影，心情十分紧张。船影靠近了，贝克姆斯发现这并非是自家的侦察船，而是一个背着城堡的巨型蜗牛。蜗牛背上的船帆上面写着硕大的66，这个标志贝克姆斯见识过，这就是著名的邪恶军团杰尔玛66的船。那位等人听到响声跑出来查看，杰尔玛66就是山治的父亲统领的军队。大家看到那艘巨型轮船上站着一个卷眉毛的男子，大家兴奋的大喊是山治。然而那个卷眉毛的男人无动于衷，面无表情地看着大家，然后脱下自己的兜帽，露出一头绿色的头发和一身奇怪的战斗服。男子冷漠地说道：“你们是认错人了吧？虽然长得很像，但我是永志。”永志瞥了一眼娜美，突然两只眼睛射出桃心，整个人兴奋地蹦了起来，是美女。好色的性质和山治倒是一模一样，不用说，肯定是山治的弟弟。永志这一伙其实也是特意来接应山治的，但是在草帽团的船上并没有看到山治的身影，永志有些失望，命令手下撤离。这时路飞的身上已经开始出现湿疹，乔巴在下面呼喊了一声，祈求永志能施舍一些解毒剂。永志发出了一声坏笑：“我可没有救人的爱好，不如你们就像个海贼一样硬抢试试看吧。”突然在永志的身后出来一个人影，一脚将永志踢进海里。没等草帽团的人反应过来，人影从吉尔玛66的船上纵身跳下，稳稳地落在桑尼号上。加洛特和佩德罗立刻准备应战，来者是一个高挑性感的美女，她看上去并无恶意。真不好意思，我那个弟弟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混蛋。坐到这边，旺达发现加洛特突然失踪，询问放哨的猴子之后，才了解到加洛特贿赂了这个猴子，瞒着大家偷偷溜到了路飞的船上。旺达松了一口气，知道加洛特在哪里，他就放心了。而且加洛特与路飞这样的强者同行，还有佩德罗也在，所以应该不会有什么大危险。全蓝公爵站在城门口面向大海，脸色阴沉。他大概已经猜到了为什么杰克会连续2次找到不断移动索岛了。恐怕杰克的身上带着某个人的生命卡，是利用了生命卡找到这里来的。可是他怎样得到生命卡的，又是拿到了谁的生命卡，这就不得而知了。全蓝公爵发出一声无力的叹息，如果生命卡能和杰克一起沉入海底就好了。深海底一片沉沉的残骸，恶魔果实能力者杰克沉入大海中失去行动力，沉没海底动弹不得。但是看样子他也不像是要被淹死的样子，从他面具下面的脸型来看，杰克很有可能是个鱼人族。新世界某个荒岛，凯多躲在一个山洞里，边喝酒边痛苦流泪，仿佛遇到了什么伤心事情。属下来报确认了杰克夺回明哥的行动失败，人造恶魔果实的生意宣告破产，人造恶魔果实停产。那么百兽海贼团的人造恶魔果实能力者给付者数量将不会再增加了。凯多为此伤心的大声嚎哭，在他面前摆着2张通缉令，一张是路飞，另一张则是罗。属下提醒道，干掉明哥的草帽路飞可是个热议的人物，不可小视。凯多一愣，停止了哭泣，然后将路飞和罗的通缉令分别拿在了2个属下面前，接着站起身，一棒子将2个小喽啰打飞。小看他们又能怎么样？你以为老子是谁？凯多猛喝了几口酒，向旁边牢笼的基德说道：“一群打败七武海就自以为是的小鬼，你去转告同时的那些小子们，告诉他们快点逃吧，可别以为这是海贼过家家游戏。”蛋糕岛这边，蛋蛋男爵带着山治刚刚回到蛋糕岛的地盘。蛋蛋男爵问山治考虑的怎么样了，不如和杰克马66一起加入大马海贼团的麾下算了，省心省力。你的父亲也是这么想的。提到父亲，山治就气不打一处，那种家伙自己早就和他断绝父子关系了，现在想起他都觉得恶心。这次自己来到蛋糕岛，只不过是当着那家伙的面把话说清楚而已。蛋蛋男爵喝了一口头顶上的咖啡，奉劝道：“妈妈可是非常欢迎你到来的，她对你曾在东海的巴拉蒂海上餐厅担任厨师评价很高，凭借你的手艺，在大马海贼团会得到更高待遇的。”山治大怒：“别扯了，我的这双手是为了给同伴做饭而生的，我现在都能想象同伴们因为想念我的料理而哭丧的表情。”这时，贝基的手下维特拿着一张照片走过来，是蛋糕岛的那边刚刚发过来的布林的照片。所以为了山治的妻子，有必要让山治提前有个心理准备。有个屁心理准备，反正老子无论如何是不会结这个婚的。布林长什么样我都没兴趣。
山治憋了一肚子火，大骂维特。维特厚着脸皮凑过去，把布林的照片递给山治面前。山治看了一眼之后，眼睛立刻就直了。维特特意的介绍说，这就是夏洛特家族的第35个女儿，夏洛特·布林大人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山治一声不响地下了船，似乎正在纠结。作为一个好色骑士，放着漂亮的姑娘不娶，实在是违背自己的人设。但是娶了的话，就意味着要离开草帽团，实在太纠结了。维特像个跟屁虫一样跟在山治的身后。话题突然一转，提到了《世界经济报》。在《世界经济报》上曾经连载过一个插画故事，讲的是能行走在海上的英雄天空，率领着合体机器人和海鸥战士与协和军的杰尔玛66战斗的英雄故事。全世界都有这个故事的粉丝。海之战士天空的原型，毫无疑问就是海军英雄们以他们的英雄事迹为故事原型设计出来的。换而言之，这个插画故事就是一种洗脑教育，教导下一代海军无论什么时候都是正确的。插画故事里把杰尔玛66描写成无恶不作的恶棍，不过却让一部分人更加着迷。在维特眼中，杰尔玛66是更值得崇拜的恶之英雄，每一次都能把海之战士天空逼入绝境。山治回到自己的房间，看到被关在笼子里的凯撒，山治十分潇洒地坐在沙发上，而凯撒只能像个囚犯一样戴着手铐关在笼子里。对此，凯撒十分不满，老子可是天才科学家，就这个待遇？维特凑过去笑呵呵地说，你可是被抓过来的犯人，山治是连接文斯莫克家族和夏洛特家族的女婿，那能一样？山治点燃一根烟，不屑地说道，我是不会结婚的，你快滚出去吧。火焰坦克海贼团另一个杀手戈蒂听到山治在侮辱自己的同伴，顿时来了火气，闯进房间里，用家的林枪对准山治。山治一点不惯他们的毛病，连挖苦带讽刺，赶维特和戈蒂滚蛋。戈蒂彻底被激怒了，上前就要和山治干架。这时门外突然传来平地一声吼，戈蒂一哆嗦，不敢吱声了。山治向门口看去，一个矮个子女人站在门外，踏着沉重的步伐走了过来。山治看到女人的脸后，明显一愣，惊得说不出话来。这个女人看着太眼熟了。女人走到戈蒂面前，把戈蒂大骂一顿。戈蒂被骂得狗血淋头，不断低头道歉。女人揪着他的耳朵，将他拽出房间。山治叫住女人，想问他一些事情。女人回过头，笑着说：“你是重要的客人，就请忘记这个蠢蛋刚才的所作所为，好好休息吧。”维特看到女人后也吓傻了，随即一边对着山治道歉，一边也退出了房间。山治深吸一口气，脑海中突然想起一故友，莫利亚篇章里疯狂想要结婚的罗拉。刚刚那个女人和罗拉真的很像。我是节目君，咱们下期见。